你们什么来路？贩子无不是要饭的差事，报上名来。大渡花亩夜叉。哟，花姐。 花姐，你里边请。哎，姐姐，走，快点了。哎，等我一会儿。花姐，龙爷可候您等天了。 龙爷，大渡花亩夜叉到。大渡花给龙爷您请安了。哎，花姐免礼了啊！这想当初啊，这天寒地冻的，您挺着个大肚子，跟我们老哥几个一块去倒一东西，还就你没出过差错，真是佩服佩服啊！ 我那点子小骨的油，在龙爷您的威名之下，那就算是个虾米皮儿。哎，好汉不提当年勇喽，苗龙画虎腰圆大棒，哪个也比不了共产党。他们这条路，估计是不好趟喽。再难趟的道，也难不住龙爷您呐。好了，花姐，不要碰着聊了。货带来了没有？ 我的货离庙门不远，你嗓子知道。叫他们进来吧。各位慢着，龙爷，我想先看看您的货。怎么？你还不信任我？龙爷，您别误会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咱这笔买卖大，我是怕有旁人心眼不正改了行。龙爷，您跟我可都得留神点才是。嗯。 此话有理呀！啊，大哥，行，请。花姐放心吧，我这儿没有一个假货，干我们这行的。 输得起钱，可是输不起人呐，更砸不起我们的江湖门号。得嘞，哥几个，谁给我拿根绳子？慢着！哎，我说花姐，你那一嗓子怎么没有了啊？ 到现在，我可连个屁毛还没见着呢。龙爷，您稍等。孙清姐，鞋，鞋，鞋丢了。哎呦，别管鞋了，钱。 龙爷，您让哥几个点叶子吧。哈哈哈哈哈！没想到花姐这一出山就做这笔大买卖不说，着实的还晃了我一把，这钱呀！ 点不点的也不吃劲了。你们几个，帮花姐把箱子捆上。